我上期待的日子，我是一个高中生。高中生的生活，就是一直读册，考试。逐个老师拢定甲阮提醒，要会考啊，有够烦的。所摆，我上期待的日子，就是会考结束迄天。国小的时阵，我逐工毋是咧拍球，就是看小说。拄着考试嘛是照常算，拢无啥物压力，诚轻松。毋过读高中以后，就袂当阁安尼啊。透早就开始写考卷，才无简单上完4节课，目睭足酸，想要休困一下。中昼阁袂当困，爱考试。下晡继续上课，到5点总算放学，去食暗顿，就爱赶去补习。等回到厝，拢已经10点啊，功课阁还未写，就安尼，逐工拢拖到1、2点才去困。害我为原本的50公斤瘦甲剩41。阿母惊我的身体袂堪哩，带我去看中医。食中药的禁忌足侪，像我上爱的串冰、脆的竹笋、清凉的西瓜，阁有鸭肉，食的拢袂当食。我本来诚介意辅导课，因为老师会透过活动带阮认捌家己，发现优点，改善缺点，学习要安怎透放家己的情绪，是一节诚轻松的课。毋过即马练辅导课嘛咧讲会考的代志，练习写读册计划，是讲我拢无照我排的去读啦。前看学长学姊会考考线，规工拢咧算。学校的老师嘛甲因排足侪活动，篮球比赛、耍水、看电影、椅桌顶耍，阁有毕业旅行，足好诶，害我有够欣羡。等会考结束迄天，我一定要好好佚佗，转去阿母的后头厝汤圆，找大姨丈斗阵去海边钓鱼，去大金的菜园仔买菜，家条仔捡鸡卵，看二姑饲的猪仔囝，听师爷讲话兼画仙，食万姑煮的茶米卵，拜托四爷教我切朴西，甲表兄表姊做伙烘肉，爬虎头山，玉爷掠刺毛白。对啦，一定爱会记你去拉拉山。二姨仔伫遐开果子仔店，伊卖水蜜桃，又阁大又阁甜。我细汉的时，便若转去，就会甲阿姨斗卖果子仔，伫店面唱歌跳舞招人客。毋是我咧臭单，进前有一个妈妈带幼囡仔来买果子仔，特别甲我讲，伊感觉我足古锥才来买的。我讲遮济，毋过离会考结束迄天还有诚久。伫即段时间，我一定爱认真读册，准备考试。也无到时若是考歹，我嘛无心情耍啊。希望会考结束迄天，我会当诚放心享受即个我上期待的日子。